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仰望美食，我是 Tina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药粉变药丸的小工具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仰望美食，也欢迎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仰望美食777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现在在我手里的就是这个小工具，看起来四四方方的，我们把它拆开。它一共分3个部分，这个是带有长柱的，这个是全部镂空的，这个是带有短柱的，翻过来是平面的。这个就是我要做药丸的药粉，喷上一些水，然后用勺子搅拌一下，反复多次，最终药粉要成为现在的状态，稍微有一点颗粒感，但是不完全是哦。接下来把短柱和镂空部分组装起来，放在一个饭盒里，然后把药粉倒在上面，用勺子轻推，把药粉推到这些孔洞里，再倒一点，再推一推，再准备一根圆头的筷子，这个圆头的直径刚好略小于这个孔洞的直径，然后用筷子的圆头按压孔洞。按压的目的是为了让这些粉在里面分布得更加均匀，中间没有空洞。按压之后，我们再放一些药粉，再用筷子按压，反复几次之后，空洞里面的药粉会越来越扎实。按压好之后，用硅胶铲或者用一把刷子把表层的粉刮下来。刮下来之后，再用筷子的圆头按压一下孔洞。这一步的按压主要是为了下面一步做准备。按压好之后，把小工具从饭盒里拿出来，拂去表面的药粉，放在一边，然后把饭盒里的药粉再倒回到小碗里，这样可以继续使用。接下来把长柱的这一头准备好，对准这些孔洞，向下按压，放好就可以了。看一看，放好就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们用橡胶锤轻轻敲击，最好在地上敲，在地上垫一个软的毛巾，然后再把它放上去，这样敲击，力度也会比较自由。在这里我就是演示一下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不要敲到手。接下来把它翻过来，然后把上面这一层短柱的取下来，就是这样的。然后用双手按压，按压4个角，稍微使一点力度，药丸就弹出来了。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把这些药丸放在小瓶子里，可以随吃随取。我们来称量一下，这10颗的小药丸一共是3克左右。做好药丸之后，我们再把饭盒准备好，把小工具拆下来，继续像之前一样，把短柱的一头和镂空的部分组装好，放回到饭盒中。再来复习一遍。倒入药粉，用圆头的筷子
压实孔洞，反复多次，用刮刀把表面的药粉刮掉，再用筷子压实，然后取出来，把药粉倒回去，再用常驻的下压，用锤子敲击，然后翻过来，把上面取出，再下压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也欢迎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仰望美食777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